欢迎收看最佛心幽默的财经节目《理财达人秀》，我是李兆华。好，明天就要大选了，也就是今天叫做大选前的最后一个交易日。事实上台股算强哦，因为昨天晚上大家有注意到美国的 CPI 开出来了，其实你说不符合预期也是符合预期，因为它比较高。我们常常讲鸿海危机让大家最担心的就是通膨会不会往上跑，市场本来预估 3.2% 的年增率，最后结出来是 3.4%。 昨天晚上台指期的夜盘震荡非常的大，但今天的台股算是有支撑哦。毕竟大家好都知道，选前先观望，选后呢重新思考怎么做布局哦。其实一切都是回归到基本面挂帅。当然今天来的专家很多元哦，有筹码派的专家，也有存股型的专家，一次给你们满满的大拼盘，选后我们重新再来赚钱了。好，先来欢迎今天的三位来宾。第一位是盈利投资的钟国钟钟总。好，钟大胆有没有说对呢？有告诉大家这一个礼拜哦，比较容易有压回的状况，可是压回要干嘛？压回要稍微大胆一点。选后的话，钟大胆认为不管蓝上绿上白上，我们不选边站，可是股票会选边站。怎么选？选有基本面的，选有高殖利率的，选有题材的。所以等一下钟大胆会就选后到底大盘怎么走，我们要把眼光放在哪些股票上面，因为紧接着又有农历年长假效应，其实在这短短的几个交易里面，有一些好股票是非常值得您先存在口袋里的哦。好，第二位是我们的筹码专家权证小哥。好，小哥齁，刚刚在跟钟总讨论机票怎么买哦，快把他的思绪拉回来，股票怎么买才重要哦。小哥说他会看一个指标哦，最近很多电子大厂在办尾牙，请来的明星您认识还是不认识呢？哇，我们现在只认识一半了哦，因为很多的新秀大咖他们纷纷出席尾牙，很多员工说公司花那么多钱请他们，为什么不多发一点年终？哎，这个是有道理的，小哥后来清点，其实这些公司就是看好今年的展望才愿意花钱，对不对？热闹一下顺便打气员工，而且大户筹码都在进驻中哦。好，第三位是我们的存股总编傅旭哥。傅旭哥上一次来的时候有特别提到，其实呢今年的除夕早鸟股有的都涨得比较高了，他可能会去看中鸟跟晚鸟，可是今天傅旭哥来不一样咯。他说他重新帮大家找了一群除夕早鸟股的好股名单哦，他们的股价现在都很合理，而且傅旭哥有一套投资逻辑叫做蝌蚪投资术。怎么样找到你的蝌蚪头？今天呢傅旭哥会教你，他会特别看好哪一些蝌蚪头股票、哦、好，首先有请我们的钟大胆、这个礼拜还是一个压抑的盘、而且国安基金宣布股票卖完了，我觉得这件事情很有趣，它卖完的那一天是12月25号、也就是我们说台币一直拉一直拉一直拉，央行都不阻声呢，原来好像是要让大咖慢慢把股票卖出去，对不对、不过说真的报酬率很好，20.7%、很厉害哦、选后到底该怎么样布局，您的看法是？好，我觉得终于等到这一天了、对，这个、这段时间、这个有看不太清楚，有一些政治因素、选举因素干扰。我们现在看一下对盘势的部分哦。昨天的比较的部分就是去年12月 CPI 超乎预期哦。对。然后会削弱到Fed降息的理由，我觉得不超乎意外。为什么？我记得我之前提到过，美元它不太可能会到3月就先降息，因为它先让其他的欧洲的其他国家或其他区域先降息，先观察看看之后，真的确定完之后，它是6月再做降息，因为毕竟它是老大哥，它不任何动作都影响到整个全球的一个经济发展。是。那另外一个就当然就是国安基金来公布一个全数出清了，那赚了20%，我觉得都不错。那国安基金呢，它为什么能赚那么多呢？一个来讲，它都是什么大跌的时候勇敢做承接，然后呢就是分批做持有，而且买好股，所以你也要学国安基金的一个想法吼。好，所以他12月25号把股票好不容易卖，他都卖了200多天才卖完，因为下跌的时候不能卖，对，规范很多，是没错，对，哎，所以呢，我们那时候现在陆续知道一些答案哈。好，我们来看一下诡谲多变的台股的部分。
明天之后是怎样子。我大概预期来讲，我上礼拜提到过这条上升的趋势线，这礼拜如果大跌的时候你可以买，然后呢如果上涨的时候来到碰到这上升趋势线你要做一个走开。对，那我这边来讲，我对于明年礼拜一的开盘来讲的话，大概有两个版本，一个叫乐观版跟保守版。是，那逐渐恢复到正常，我们来看一下乐观版的话，我自己抓17800到18000点，就是来这个位置的点。然后但是你要逢高出脱，是，或许有创新高，或没创新高，或者再做一个 M 头，因为现在 KD 也在低档区，对，所以我认为说上去的时候你可以先卖掉。那保守版呢，反而是我会认为来到17200、17300，你反而可以在这边做布局，因为第一次来到季线位置做承接的部分，所以我认为说这个位置来讲是应该是可以去做一个布局动作。那之所以我认为说涨上去的时候就要卖掉，是原因是在于说，第一个外资的空单还没有减，而且今天我看期货空单又在增加了，到底所以它会压抑到整个盘的部分。是，然后呢美元的部分，我认为说美元，我记得上次提到过，它来到近100位置来讲话不可能一次下去，一定会反弹。是，那我认为说未来美元搞不好或许有机会走强，毕竟离下次降息看时间还有一段时间。是，我反倒是觉得选完举之后你可能要把重点可能看在上柜部分，可能会有机会中小型个股这部分，内资的部分会有机会，因为呢比较跟外汇比较影响没那么大。而且呢如果各位投资人有去看一下今天的上柜，三大法人整体是买超，是，他是从1月3号之后头次两个加起来是三个加起来是进买超的动作，所以我认为说选完之后，这个在农历年之前，我觉得这部分有机会，中小型个股比较机会做一个上涨。好，不占指数，但是有题材的中小股反而有可能被内资认养。没错，没错。那今天呢？当然市场上台股盘面就是蓝的跟绿的，那究竟是谁比较旺？坦白讲，看起来平分秋色。你看绿营概念股，包括大家知道的重电、军工跟生技啊。那到底谁分的哈？因为我看到有一家老板还传简讯给员工，请他们一定要投谁谁谁。好，所以虽然被分到这边，不代表他就一定是挺谁啦。是，对啊，没错。他们搞不得莫名其妙哈。OK， 那我大概看一下蓝营的部分，有观光饭店跟航空，大致上有这样分哈。那我个人的看法是，最重点的部分，我认为我是比较不认为说这边会看多了，就因为之前涨多了，基本面虽然不错，但涨多，而且之前大家都压多了，然后呢？军工的话，那就各党派看法不一，因为这个涉及到国防预算。那生技的部分，我觉得是长线，不管是蓝的营或绿的营，我们都老人化，那这块的部分是长线的长期的产业趋势，我觉得这块部分是可以去注意的部分。那至于在观光呢或饭店，我认为去年业绩高啊，业绩加基期垫高，我觉得今年表现比较没有机会，尤其今年很多人都出国了。最近我朋友在订所谓春节这个饭店，还可以订得到。换言之，台湾的饭店还订得到。对，所以表示说今年很多人都出国，因为好像台湾的饭店有些价格真的还算蛮高的哈。是。那另外就是航空的部分，我认为像油价低，现在油价比较低，然后旺季到，那有一些部分还有高股息殖利率，我觉得这部分未来是重。短线来讲可以注意，然后这个中线可以去留意的部分。好，你还是回归到不但是基本面，而且还有股价位阶同步考量，对不对？都要一定要同步考量。那我觉得从今天的生技股来看，其实生技股我觉得来讲它基本面渐渐转佳，而且我刚才提到过 长期的产业趋势是会往上的，但是来讲就要看个别公司，因为它比较属于面向比较大。那我们看一下，我认为说像股王生技这边有，它在低档，对，它在低档整理很久。如果是说未来有机会的话，应该也是有机会是做一个补涨动作。那顺药的部分是做新药，新药开发。那新药的部分最近它开始涨起来，那我再看一看，它其实上来讲，它本业是有亏损改善，但现在还是亏损了，但是至少新是本业的盈利率的部分，负的部分已经负的比较少。那而且加上之前这边有一个大量，这边大量一个换手量，我认为说未来来讲的话，如果是比较属于说活泼乱跳的新药，可以留意一下顺药的走势，然后比较属于稳健型的话，就可以留意一下宝瑞的部分。好，那我们再看一下，那至于在短时间来讲的话，我觉得来讲你可以从这几个角度去做布局的部分。我觉得来讲的话，很多人应该不会讲看到这些个股，但是我觉得电信股、超商股跟航运股这边他们有所谓的高股息殖利率跟这个资金的避风港的 parking 的地方的双重的题材保护。
我一看到台湾大远传统一超全家，我就知道中大胆现在胆子是比较小的。变小了，因为呢，我觉得春节过节的时候，大家要放轻松，要放轻松。OK， 好，不要给自己那么大压力。OK， 首先我们看一下这些，其实你不要看这些公司哦。都很赚钱，电信股或者超商股，欸，各位看一下前三季 EPS， 他们都已经比去年同期增长。如果用他们去年的股利来算的话，他们股息殖利率都有3-4%以上，甚至呢，长荣行我再来抓6%，而且法人最近也都在买，待会再跟各位做说明。那其中长荣呢，我这边用7啊，这是我自己预估的啦，最保守保守，因为他今年配他去年配70块，所以我跟傅旭兄，我们就一直长荣，我们一直看好他。真的耶，长荣双雄就你们。资金 Parky 地方买长荣，坦白讲，不是买他现在的成长，是买他的价值股。好，那首先来讲，我就要跟各位介绍几档股票来给大家做参考。第一档的部分是要5毛给1块，那是远传。电信股的部分，在前两天他们已经公布了。他们去年年度的获利，所以你已经没有所谓的第四季财报的困扰的问题了。那过来看一下，他跟亚太电信已经在去年12月15号完成合并，所以呢，合并的效益是如何还不知道，还有未来在观察。不过我们看他们所公布的对外面的公布 EPS 的部分是3.42元，是创下近7年的新高，年增在12%左右。那各位看一下前三季的盈余率的部分，坦白讲，它也跟去年同期比较是有做成长，将近快有1%的部分，算是有提升获利率。而且如果从这几年当中，它的这个毛盈余率的部分也有15.5%，算是非常高。那我刚才提到说，要5毛给1块，是因为各位看一下，它过去的 EPS 差不多2-3块，就这样子。你看它的配息，这边股利都高于 EPS， 所以你会发现哦。赚的还你给的还比赚的还更多，他是把盈余就是资本公积对都给出来嘛，对对对。如果按照这样去算的话，以他们现在公布的3.4，但最后面还是会计师做签证哦，3.42元跟当时2017年的3.33是算是最接近，而且只有超越。我认为来讲，如果用那当时来讲话，用3.75来看的话，那么我认为小增加以当时的配发的话，大概这样算一算，带3.8。大概有将近有4.7%的股息殖利率，而且它是连续24年配发股利，对，还是老话一句，24年配发股利，如果把这边加总起来，早就也是变成5本生意了。好，它还很像高息 ETF 哦，它很固定要配你这个钱，很固定的就拿资本公积补给你。但你要知道，高息 ETF 这些所谓的成长股买完之后没得买的时候，这些所谓的电信股就有机会。不要就是你如果特别去注意看，最近。台湾挂牌的 ADR， 中华电信 ADR 还比台积电 ADR 还强，还有甚至超越创新高。换言之，有一些资金是真的是 parking 到一些所谓的防御型的。那我们来看一下远传的部分哦。首先来讲的话，你来看一下最近的投信，其实这半年也涨不少它就悄悄的涨。那这个部分各位可以看见到，它月线目前季线都在这个附近。坦白讲，现在这个价位跟所谓的投信的买超的金额是非常的接近，还是老话一句。投信我跟他们相处一段时间，所以大概大家怎么想我们也很清楚。换句话说，未来各个月当中，你要快快乐乐去放假呢，还是要紧张的要去度过这个长假呢？我觉得来讲，有部分资金他们是会不断把一些有获利的资金转到这些防御型的。跟各位做说明一下，各位知道投信它不能零持股的，它是要有一些持股，如果卖掉，它有一个基本持股。当你有一个基本持股的时候，那请问这时候它要买什么？它可能就要买掉它放假可以安心的股票，但是又可以稳定配息。尤其现在大盘指数又如在我个人认为相对比较高位置，所以我认为说这个部分越接近到春节的时候，慢慢它会增加它的所谓的比重。是，那第二个部分呢？好 ，7-Eleven 统一超，它配息填了。同样的呢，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营收，去年破3000亿呢。那接下来呢，过年有商机，那很多福袋已经铺满了，成长20%。同样呢，它的盈利率也比之前来得高。对，那它的盈利率如果用年度比较，它现在的盈利率也比已经开始慢慢逐渐回到疫情前的当时候的获利水准。那今年来讲的话，它去年前三季 EPS 8.09，增加15%，有机会挑战一个资本额，甚至挑战2019年的这边高。但这个是因为业外哈，这个部分。OK， 那如果我们像股利来讲，很巧的，我今天找了一些这两档股票都是要5毛给1块，赚8块、8块、9块，给你9块，一样用资本公积配。所以你会发现，如果这样情况来讲，
那我大概算一算他的情况，曾经应该有机会配到这样子，那我认为说他有机会配到9.5%，是股息殖利率大概3.5%，然后连续31年配发股利，对，也算是不错的。那你真的找到一样的，因为他都希望每年配他每年都差不多的钱，他每年都配回来，所以你很稳定。所以你要知道，当你要快乐在过节的时候，啊，这部分他就是在赚，而且他你不怕他倒，为什么？你每天看得到，你每天就去消费哈。所以讲如此的话，那各位发现他的股价现在都在低档区，对，低档这个季线附近整理。那各位发现来喽，圣诞节那边在卖，这边开始在买这边的防疫型的个股 所以你会发现你的成本跟这个投信的跟这个投信的成本相对非常接近，嗯，所以呢，除非这边来讲。认为未来这个过年的时候，这个超商生意不好往下跌，还是未来生意超商可能比较好，这个就是看你自己做布局。但我认为以这个位置来讲的话，相对它的股息殖利率3.5%是相对有安全的。好，那接下来呢，就是小哥常搭的这家航空公司。你们两个刚刚在外面讨论机票，说想各位知道油价最近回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纽约这相关的一些等等的油价，都可以都近期都在低档位置去哦。那春节旅游旺季到，那接下来油价也在处在低档区。那同样呢，它去年前三季 EPS 大概算3.05，年增将近152%。它去年配息0.8%，那我大概算一下配发率，坦白讲，它的58%不是非常高。但是因为它这边的获利大幅成长，如果按照它的同样的配发率去计算，它大概有机会配2块钱。两块钱跟它现在目前的股价，坦白讲，股息殖利率大概多少？6%左右，而且去年不要忘记，去年油价那时候是高，它的盈余率那时候是相对是比较低，现在相对比它当时来的高，所以我认为说，加上呢，我刚才讲，如果短期美元走强，更有助于它低成本的优势，所以各位发现它最近的股价在这边低档做整理，而且均线都在这里，对于一些比较属于防御型的，或者是常出国旅游的，像小哥这样子，那这样子就可以注意一下航空股的部分。好，这边非常谢谢我们中国钟总，谢谢。好，一般我们听到电信股啊、超商股啊，你就会想，哇，现在呢，钟总看的真的是比较防御型、比较保守。可他刚刚讲了一个趋势，我觉得很有趣哦。他说，中华电信的 ADR 近期的涨势是比台积电的 ADR 还要更强势，这代表连国际型的资金其实现在都有一点避险的意识跑出来哦。那因为我们比较特别，我们其实在2月6号股市就会封关跑，你就不开盘了，所以会有一个长假前的效应，因此钟总今天提出来很多的叫做好股票，他们的位阶低、殖利率高、获利成长，而且哦，股息配发很大方又很稳定，会是这一段时间法人们的首选，也可以是投资朋友们心中排在前面的选择哦。好，广告回来来聊一下哈，最近很多电子大厂都在办尾牙了，请来的明星都很大咖，但是你认识谁呢？啊，我还认识阿妹啦，我也认识500，但是有一些团体我真的叫不出来名字，等一下来考考小哥喊不喊得出来，因为现在这些大咖也代表这些电子股今年的业绩会很好哦。好，等一下我们要考试咯。好，因为等一下要看一下尾牙里面有哪一些明星，你有没有认识，代表你有没有跟这个社会脱节。好，不要只会看筹码，当然这些公司例如 AI 股、 IC 设计股、光学股，很多都是有明星也有大户，这个很重要。好，那我们来看这个最近的很多大厂的尾牙。好，我看一下。那我们来看一下。好，这个你应该认识吧，500吗？啊，500，我认识。500算是很大咖了。好，我有听过500的演唱会。是，我觉得他的演唱会算是非常有诚意的。好，我觉得很有诚意的，就是很热闹。对，那自己也唱的很多。不是都叫人家唱吗？对，我记得500都是叫大家唱。但是到中国那边才变这样，在台湾就是他自己唱很多。好，那各位看一下，这技嘉演唱会300桌，6台豪车，对，抽了6台豪车哦，所以代表说这个产业呢都还蛮好的，是，因为蛮好的他才能请大咖，他总不能请大咖说，哎，不好意思，今年请500，明年只剩下250。好，我不能这样子。好，我觉得你很明显透露了一件事，你不知道谁是娄俊硕，对不对？娄俊硕不熟，不认识，对不对？不熟，真的不熟。2024年 AI 昌旺啊，对，所以呢，这技嘉可以请到500。好，但那个供货吃紧，要到下半年才有机会缓解。哇。所以我觉得 AI 股还不错啊。就是叶董讲的非常好，叶培成叶董。好，那另外一家华硕，
好，华硕请谁？哦，华硕请梁静茹。我认识。谁给你的勇气？对啊，这、哦、每次看到，每次就是网络上梗啊，哦，只要觉得人，哎、欸，你怎么敢做这种事情？都会写说谁给你的勇气？啊、嗯哦，难道是梁静茹给你的吗？对。好，哎，这个团体你熟吗？告诉你，我认识。你认识？告五人啊，告五人律师的最爱啊。好，那这个呢？华硕这个董座施崇棠说，施董也出来了。经过一番寒彻骨，接下来是攻击时刻 ，fighting， 成为全方位的 AI 企业。哎呦，哎、欸，华硕最近在出那个 AI 笔电，你知道吗？对 ，AI 笔电看起来很厉害哦。是哦，那买这台笔电送你 AI 课程，就变 AI 笔电了，是买课程就对了。对，好哇，这个伟创就大咖了，是不是？哦，伟创谁不认识？张惠妹，张惠妹，阿妹，哇，这个也是我当兵的时候。我当兵的时候就是这个，我们去我在澎湖当兵的，对，好、哦，那我们这个放假都会去一个小小的这个酒吧里面唱歌，哎呦，哦，那时候就唱500跟张惠妹的歌，嗯，二十几年前，是，到现在还活跃啊，好，哦，那伟创呢是张惠妹45分钟。好，唱满满哦。所以伟创讲什么不重要，这边都有董事长讲话，这边只有写张惠妹唱了45分钟。对，哎、欸，这45分钟，这个这不知道多少钱，你知道吗？因为一般哦，比较大咖的明星哦，大概唱4首歌都要40-50万。是，4首歌是这45分钟，哇，嗯、这个伟创大手笔。对，哦、所以代表来年伟创也不错。好，龙年有机会。对，好、哦嗯，因为呢，只要不错的才会请这种大咖嘛。嗯，哦、好。那明基家事团呢？哇，请这南韩天团怎么念 ？aespa， 嗯 ，aespa， 只要 K 这个越大咖的，对，哦，代表之后的营收可能越强。就明明很活泼的一张，我们两个现在讲到冒汗，有没有？就很不熟悉，不如讲股票吧。好了，好，好多了，好多好，舒服多了。看这个比较爽。那。AI 呢？哦 ，AI 其实最近还蛮稳的，哦，最近看起来都跌不大下去。是啊，为什么跌不大下去啊？因为最近的筹码都蛮漂亮的，哦，何止跌不太下去，今天广达算是扬眉吐气了吧？对，哦，对啊，那这个技嘉、伟影啊、广达、希望伟创，他们的主舞呢都很美，嗯，它跟之前不大一样了。是哦，那我们一档一档来细看一下。好，来细看。好，来看一下，像这技嘉哦，12月营收年增46%。技嘉刚刚是请谁？哦，还记得吗？哎、欸，忘记了，金鱼脑对不对？根本不记得。对对对，哎、欸，这蛮忘啊，因为那个真的不重要哈、哦。那但是那个你跟我讲筹码怎么样，我都记得。人家请500、嗯，可能对股价有期待。哎哎、欸欸，哦这样子哦，嗯，现在250请了500会变500。哎、欸，啊、哦，对对对，可能是这种想法哈、哦。那是最近技嘉，各位看一下，主力买哈、哦，外资买。哦、然后呢，分点进出呢，最近也是连续买，嗯，投信有小买一点啦、啊，是哦，所以这技嘉看起来，哎，有点机会哦，有点机会哈、哦，因为也沉淀这么久了，哦、嗯，哇，这样以后上市公司只要股价，哦、接近500或目标500的都要请500，请500，这就是刚刚我还问同仁说，为什么到处都有500，然后年轻弟弟说不知道，哦、对，现在知道了哈、哦，哦，原来这样子哦。嗯那下次呢？这个要取个一名，可以取个200的，可以分点资源。好，那广达哦，哎、欸，广达最近也蛮厉害的。对，因为广达前一阵子哦，在高档的时候，它呈现主力出货。哦。主力出这个出货哦，但是最近呢，这广达修正一段时间哦，整理好久。哇，各位看一下，它最近呢是主力买回来了。是。哦，它整个量哦，各位看一下，从高档的量多到现在呢，这个一路的量缩。它的布林通道算不算窄带宽了？算哈、嗯，是最近慢慢的快要打开了哦。好哦，所以呢，只要一根大红 K 哦，可能就是另外一波涨势的开始。嗯，哦，那现在还没有，我、哦、今天只有3%而已。广达应该也创了我们节目记录了。对，不晓得你连续几天都有人讲它了、哦，怎么样也把它讲活过来？哦，这个、欸、对对对。哦，本节目真是厉害。好，那这个广达哈，各位看一下，它外资呢有在买，投信有在买，那前四大分点呢也是连续买，是哦，所以这种股票看起来整理完，好像准备攻一波啊。好哦，所以呢，多军呢选后有机会开工哦。开工好，嗯，好。现在我们看这个另外一个伟创
哦，伟创伟啊是阿妹啊，对，哦，越大咖的呢，代表这个来年越有机会。好，哦，他的布林通道这个带宽是极度的窄吧？很窄，很窄。那伟创这个大家玩伟创已经觉得很无聊了，因为盘中每天震荡都很小，嗯，哦，那这种震荡很小的过程中，就很容易把信心不足的给洗掉。好，不耐久盘离场了。好，那最近各位看一下，最近主力呢呈现连续性的买进哦，哦，所以呢，只要有一根大红 K 哦，记得要跟上。嗯，是。因为代表说它可能是另外一段开始，那我一直觉得 AI 呢有机会再走一波啦。好，从筹码来看也是如此。对，因为去年很多很强的股票后面呢都还有一波小行情，就 AI 还没开始。例如观光股就有，观光股啊，口罩股也有啊。对，所以呢，你看这种股票，这个基本面可能都没有这个 AI 股票来得好，是，他们都有第二波攻击的。嗯，那不可能 AI 没有吧。好，那所以我觉得 AI 可能都会有第二波攻击的机会。好，不过他们营收要跟上了，十二月营收看起来还是蛮凄惨的。哦，对啊，可能之后吧。好，我觉得营收之后会跟上啊，不然怎么会请阿妹呢？怎么可以把钱花在阿妹身上，拿来做账也好。哎，对啊，这个代表说之后一定不错啦，是，不然不会请这么大咖。嗯，好，那另外我们来看一下，我最近的这个 IC 设计也不错。对，哦，消费电子 AI 化。啊，反正只要有写到 AI 都不错啦。那这个 IC 设计股票呢，它的筹码也蛮好的。我们来看一下，像智新啊，哇，智新这个主五十八、茂达十六、四星 KY、创意力旺，哦，这很多大型股票 IP 股，对，一堆股票，它的主力筹码都很漂亮，哎，哦，那代表说这整个族群呢都最近蛮强的，啊，整个产业也算分散，哦，像智新是电源管理 IC， 然后 IP 很多，对不对？对，然后也有像驱动，哇，它是几乎全面齐扬业。对啊，嗯，哦，好，那我们这个一档一档看一下，哦，这个电源管理 IC 厂茂达，哦，我们看茂达，茂达呢，各位看它筹码还不错哦，对，哦，那一路多头过来，哦，只要回档到上升的月线，哦，你看回档到上升月线就攻一波，回档到上升月线就攻一波。哦，所以呢，这种只要主力继续买，回档到上升月线，就是个好买点。好，因为呢，它前十五大分点呢是比较连续买的，是，所以代表说这个族群买的分点呢比较不会那么短线啦，不会那么像隔日冲，那投信也是连续布局啦，所以这个看起来也不错。好，第二个我们看八零八一智新。哎呦，你都锁定电源管理 IC。对，因为这种股票的筹码比较安定。是，好，那这个智新呢，各位看一下，这个它在高档，这个主力筹码也还不错，然后呢，这个最近投信呢连续性买超，分点呢也是连续买，所以这种呢只要回档过到这个月线啊或下通道啊，都是一个不错的进场点。我真的觉得股票有通膨，哎，对，因为我对 IC 设计算熟的，像以前它的低档区可能会到150，现在都没有这样的，没有了，对，对，没错啊，跟那个鸡排一样，对，有通涨了，真的，现在回不去了。现在250、260，竟然是已经盘整很久，真的、哦、好。哎，接下来看这驱动 IC 厂瑞鼎，也是啊，瑞鼎以前还有100多块的，现在根本就没有，快400块。对啊，对，哦，那你看一下哦，它的主力买了之后呢，都不大出场的，对，哦，所以呢股价都在高档震荡，是，哦，所以这种呢，只要到下通道呢，都是一个不错的买点，嗯，哦，都不错买点哈，哦，好。IC 设计还蛮多档的，嗯，还不错。哎呦，光学，接下来这个族群呢就比较弱一点，比较弱。好，嗯，哦，那光学我获利不错啊。哦，我在昨天买了一堆大力光权证，哎。哎呦，说说看为什么？因为昨天大力光法说啊。对，昨天大力光法说，嗯，但是因为我问了很多市场上人都跟我说，他们觉得叫做符合预期。可是我觉得它的毛利率是让我觉得噔噔的，对，真的不错啊，哦。结果这今天一开盘，它居然还往下杀，可是后来就拉上去了，后来就拉上去了，哦，还好，哦，因为昨天买到金额是全国最多的，买最多权证的。好，你又回到权证大哥了啊，这个每次大力光的法说，各位记得是一月份大力光的法说一定要参加，因为有常常在隔天都涨停，哦，今年算比较差的，盘中只有拉3%而已，很可惜啊，他假如今天这个涨停的话，哇，那全程报酬率很惊人，所以这大力光的这个法说记得要参加。好吧，再等364天。没关系，那个四月份的也可以参加。四月份也可以参加。一四七十月的都还不错了。那通常一月跟七月份反应会比较大一点。是。好，那这个光学股里面，而且呢，这个很多光学股都算比较低基期哦。是。举例来说，
我们现在看这个3019亚光。好，亚光，不过因为它获利真的也比较不好。对，好，亚光车展镜头出货真的尾牙行情，各位记得，对，亚光的尾牙行情你一定要跟上啊。你有去参加过吗？没有参加过，但是以前呢，亚光尾牙行情哦，他们叫做忘年会。哦，忘是旺旺先辈的旺、不是忘记的旺、不是 forget 那个旺、因为 forget 的旺那是同学会、他们这忘年会呢，这个老板常常在忘年会的时候都会讲几句好话、那常常在那时候会涨。好，亚光赖董、我有参加过，不会请太贵的明星。对，这赖董讲的够好、买股票赚的比较多了。那亚光呢，最近在低基期是在很大带宽的这个。下缘、那主力买呢、这个投信买、前数大分点买，所以你要买这种股票买下缘比较好，好、基本面也不错哦。 好有改善了、好，第二个大力光，大力光呢高阶机种客户信心增啊、整体需求好转。他其实昨天法说我觉得他讲的算是偏正面了，讲得不错。 对，因为每次法最近这几年每次法说都讲的说啊，这个很保守很保守，他就是要一直挤牙膏那一种的、难得这次说好话了，知道吗？好，那这个毛利率呢季增啊，对、那昨天的唯一的一点缺点呢就是它的有点汇损、那个我觉得还好啊，一定有的啦，因为第四季你看瑞仪，对啊，13亿多、大力光17亿，我觉得比例上算还好，比例上还好、那这个单季毛利重返50%哦，很强哦，52.8%哦。所以各位，你看我昨天买认购，对不对？对。它在一个布林的下通道，然后又法说会。哥，它这样一直跌，是因为有人觉得是有什么问题吗？因为现在也蛮不寻常的，跌了7-8根。对啊，可能大家觉得这个怕李恩平又跟上次一样，又讲得不大好，因为他们对法说会都很恐惧啊。是。因为法说会隔天哦，常常不是大涨就大跌哦，他们先出场观望一下，所以他们没有去研究历年1月法说，其实都会好。对，他们没研究到那么细、我们研究的很细啊。好，厉害法说的不错。好，那最后我们来看玉金光。好、那玉金光去年 Q4 的这个营收呢创同期新高啊。那最近呢，它也这个筹码也不算太烂，但是也到一个这个下通道附近。所以这种到下通道附近，我觉得都不错，因为它是一个大幅的盘整。大幅盘整，只要主力没有大卖，到下通道呢，它就会变成是一个不错买点。是，好，他们也是位阶低，然后都有可能第四季有汇损啊，不过也不是只有他们，对，所有外销导向的都会有，都有啦，都有、所以大家也在同一个起跑点上面，对对对，那就筹码为王咯。对，好，这边非常谢谢小哥，谢谢。好，广告回来，我们的存股总编又有独家名单要给理财达人秀的观众了。上次总编说很多早鸟除息股都涨高了，哇，他好厉害，他重新帮大家找了一轮，还有非常多很棒的哦，3-4月就要除息咯，位阶还蛮低的，很适合现在来悄悄的做布局了。你这一次 好用心哦，帮我们重新找了一些除息早鸟，你觉得他们都还蛮有后续补涨的价值的。对啊，因为我发觉这个除息早鸟这两年这个档数增加蛮多的，哎，有很多股票其实它获利很好，但是就是乏人问津，没有成交量，没有，对对，本金比很低，殖利率很高，对，所以有些公司想说啊，那就那个如何能够博版面呢？对，或许把这个除息时间提早是一个方式，早点公布股息，对对，早点，而且不但股息公布，大家都差不多都3-4月董事会开完就差不多，只是大部分都是在比如说6-7-8-9月除息旺季嘛，但是就是有几十家公司的，对，他会选在3-4-5月他就开始除息，这样媒体做版面就会找到他们嘛，对对对，好，是是，那当然这也跟年终奖金啊。因为这个我们这个1月份要领年终奖金的啦，那今年的年终奖金呢、根据人力银行业者调查说，大概只有1.08个月啦，看起来很心酸哈。看起来心酸就算了，领不到这个的更心酸吧。可能是啦，但是我是建议大家啦，这个年终奖金不管多少，它毕竟呢、它毕竟是我们这个一般的上班族啦，对，我也是啦，上班族，一年当中最重要的非经常收入还是蛮重要的，对，就辛苦一整年，你总希望有一个额外的报酬。对，我这个过去这个十几年来啊，我一跟我太太一领到年终奖金，对，我就是做两个功课，我一定会做，第一个就是我会找那个
除夕早鸟股，以前不多哦，这两三年真的越来越多，哎，所以机会越来越多，机会越来越多。我告诉你，我去年的除夕早鸟股，哎，那个收获还蛮不错的，是啊，像去年神机四月七号就除夕嘛，哈，我在神机那个大概获利20%，对，神机，哎，就是填息之后啊，再换群电，好，换群电，群电是4月27号，哎，我在获含息获利将近是17%之后，我再把群电换成群光，好，那当然4月27号同一天除夕，还有巨鹿，我这个三档，哦，这个可以说是三档除夕早鸟，是算全得打，好，我有赚到钱，都有赚到钱，啊，我是各我的习惯是把我两成的操作资金呢，比如讲有100万本金，我大概两成。会做所谓的除夕早鸟股，好，两成拿出来做，好，对，这是第一个功课，好，寻找除夕早鸟股，好，把资金的效率提到最高，好，好，那第二个我会开始检讨说，因为我喜欢买高息股嘛，对，我会开始做，哎，拿到年终奖金，我会开始检讨说，哎，我目前的高息股有没有要减码加码的啊，或是要换掉的啊，对，好，就开始做这样的一个检讨，那我告诉各位。这个高息股啊，还会再红个好几年，哎呦，起码3-5年没问题。为什么？退休潮啊！哦，你说最近有退休潮3-5年？对啊，大退休潮来了呀，4年级都要退休了啊！哦，你看这个高息 ETF 是现在从我记得2021年才1000多亿的规模，现在都已经8000亿了。对，我看今年可能就1兆，明年可能就1兆5哦，好，第二个功课就是继续找高息股哈。对。然后在这边讲说，我们知道高息股会红好几年。对。那我在这边趁这个机会来跟大家分享我挑高息股的一个小小的心得啦。好。三个心得。好，三原则。很简单。好。但是却很实用。一定要简单哦。我觉得很实用。对，很实用。要简单。好。对。啊，这个第一个原则啦。好。盈配率就是盈余分配率要稳定。哦，盈余分配率要稳定。它稳定的话，代表这家公司它的。个性比较稳定，等于赚多少就配多少嘛，對對對，不管你是配40、50、60，其实都没关系，稳稳的。像群光，对，啊，这个我去年赚最多的，是它的一个盈配率啦，就是大概就70几，76啊，大家真的有稍微也接近70嘛，对，啊，就是70上下，非常稳定。好，这件事情要稳定，哎，对，这件盈配率要很稳定，嗯，赚多赚少没关系，但是这个。比例要稳定，我再提供个这个这家公司，对，这家公司你看哦，差公司，嘿，2018年配65，啊，盈配率65，啊，最低也到14.2，为什么？然后最高曾经到哦，抽154，赵华，你要不要猜猜看这家是什么公司？不是太难了，你刚才才说，我可以提示，我可以给你提示，嘿，好，这家股市老鸟都说这家公司的集团的公司的股票非常难做。集团股又很难做，对，很难做的集团股是指交家吗？没错，它是华新丽华集团旗下的华邦电。哦，不是，人家有时候没赚钱嘛，哎，没关，我告诉你，没有关系，哎，哦，没赚钱你就配的少，但是我说那个盈配率要稳定。哦，没赚钱哪来的率可配呢？哎，对对，啊，你看这家公司有那个，它这就是起伏太大了。哦，这也代表说，你刚才讲也没错，有时候他没赚钱，对，但是你只要盈配率稳定的，是不是也代表说他的获利会比较稳定？好，也等于是说，对他有时候没赚钱，这种就不是你的选择标的喽。对对对，好，所以盈配率要稳定，差点被考到。那第二个原则啦，我第二个心得啦，对，啊，配息呈现阶梯式的成长，哎，这样可以啊？可以可以，这样也叫稳定吗？不，这不是稳定，而是说，哎，它有成长的趋势。它假如哎能够。配更多息代表他赚越多嘛？哦，对。而只要看他过去的轨迹，欸，就这样像爬楼梯一样这样成长。有一年，其中有一年稍微衰退没关系，但是下一年又超越，比如说那个前一年。好，哎，类似这样的。越配越多最好。对对对，配越配越多，像群光。好，又是他。我要举群光的例子，你看哦，啊，2018年4.5、3.8就下来了，但是哎，隔年又超5.9，超越4.5。啊，稍微下来没关系，2022年6.1又超过5.9，是啊，又这个又更进步，对，这些像不像爬楼梯？
哦，欸，那个配息的感觉是像爬楼梯，明明就要跳下，嗯，越爬越高。好，啊，那这一家公司差公司，大家也可以猜猜看。不要再叫我们猜，好猜吗？这个其实很好猜，哦，你看它配息，它的能见度很高啊，啊，3.8 哦，7.3，哎呦，荡下去2.1，只低迷个2年，哎呦，爬上去啊。对，这家公司哈，能见度很高，媒体很喜欢报，是它是所谓的机器人概念股啦 ，AI 概念股啦，哦，什么工业4.0概念股啊，绿能概念股都有它的份，大家猜猜看，也太难猜了吧？对，上瘾。哦，上瘾啊，就工具机啊。对啊，对对。可是他很可怜哈，人家2021大概都是电子股的大旺季，大旺年，他却配得少，代表他这两年的状况不好嘛。对啊，对，但是这像这样的一个，我选高息股啊。对。你这种配息哈，这样起起落落，起起落落的。他比较受到中国大陆内需市场有问题啦。对，那不管了，我直接看这个成绩单，那我就不喜欢了。好，没有理由，我就不会要找理由。哦，对啊，所以我就那个这样挑哈，然后第三个原则啦，我觉得对于所谓的殖利率的要求哈，大家不要太死板。怎么说？不然你会错失一些潜力股。例如，比如说哈，我自己把我的股票哈分为三种啦，嘿，领息股，啊，领息股，对，那我买的价位一定至少殖利率5%，就是要高一点，最好有6%以上。哦，领息股，比如说金融股，对，啊，哦，电信股，像电信股我就不喜，现在的殖利率我就不喜欢了，因为要至少5%，要最好6%嘛，啊，像这种比如说中信金、群益证，这是我目前的那个投资啊，哈，就是我认为这些是领息股，对，所以呢，它的殖利率就是要至少5%，最好6%，对，这是一个。那假如我把这档股票定位为成长股，对。我的殖利率要求就不会那么高啊，好一点，我会放宽一点，因为会有价差可以赚。对对对，但是也要有起码的殖利率，是至少4%，最好5%以上，哎，也是有点要求的，也要求也算有一点紧，有点严格啦。比如说地保，对啊，神机，臻鼎 KY 是啊，这是我的，我把它当成成长股。那有一种深度，第三种叫深度成长股，至少3%，最好4%。啊，那他刚刚调高鼓励政策来符合你的预期耶，哎？哦，对对对，就台积电嘛，台积电，对 对，因为我一直看好说台积电7-8年内还会再翻一倍，去年有调高它的现金，会再翻一倍嘛，对，所以这样的深度的成长股，我的殖利率就没有那么严格，是啊，这样的一个，这是三原则，大家这很简单，好，把握住你就可以挑到容易赚钱的股票，讲得很仔细，是是，好，那这个我帮大家做一个功课，是。啊，让理财达人秀节目的观众，哎，啊，今年还有哪些值得关注的除夕早鸟？而且是以前富旭哥没讲过的。对对对，哦，这个大家可以截图起来啊，截图起来，请拍照。我先强调哈，这个是他们去年的除夕日期啦。是。那会不会也是在3-4月除夕哈？要看他们的公司的决定。啊，没错，要看公司公布。但是机会就比较大。是是是。机会比较大。啊，是像这个像01啦，这个资讯服务，这三年获利都很好。是啊，你说股价，它今天可能赚，有可能赚4.5以上，嘿。对。但是这股价才60几块 ，OK 嘛，哈，而且配息一向也都，盈配率就是稳定。丰达科去年表现也很好嘛，哈，啊，今年可能挑战5块，好，股价有稍微高一点，好，像这些股票大家注意啊，像我会特别注意，不是。会买它，而是特别注意这档。为什么？巨阳哈纺织龙头。对。为什么？它市值最高嘛。对。它也是最受到关注。对。它是除夕早鸟股，已经连续3年了。哦，所以几率很高。所以它今年的除夕的走势，假如它是也是3月份除夕的话，它的走势好，可能代表说除夕早鸟股今年会填息会相对顺利。好，它有一个指标的意义。好好啊，这个大家可以这样来做思考。嘿，那另外一个名单呢，啊，我就大概要整理出一个2024年值得关注的高股息股跟 ETF。好，有这些公司，大家也可以截图。对，啊，那你看这个这边，譬如说像我特别举这张啊，00730，好，富邦台湾优选高息，它除息都在10月。好，我们要去跟富邦收钱。對對對，那你假如说3月是。除夕早鸟，对，然后比如说这个是6月啊，假如他顺利在6月前填息，再做华丽哦，华丽，你是看中他的除夕的时间，顺利在比如说10月前填息，对，你不是这个哦，
你是不是可以这样做？你是这样挑的，好，对，是不是可以这样做？好啊，那大家这连连看，就可以形成你的股市的二次除夕或三次除夕。我们以前叫做除夕风火轮，有没有？对 对, 對，这是一个小小的一个窍门呢、啊。好啊，分享给大家。好，灵活一点可以这样。好，好，那就特别来介绍这一档。好。达新材料，达新材哦，但是它这个股价真的是很夸张哈。对对对，那又跌下来了。因为它的获利跟面板息息相关，它是做面板主要的里面的化学的一些特用化学，哎、对特用化学品、哎，所以面板好的时候，它就会很好。好、哦，你看哦，但是其实面板去年面板股大亏嘛，对，2022年，哎、对。哎、欸，他也还好嘞、欸，他也是有赚钱、欸，但是跟之前6块多是掉很多。对，哎、欸，但是现在来说，面板股、面板产业2024年的复苏会复苏蛮明确的，是，甚至比第一轮明确。对，那是不是说他要回到以前的6块多？哎、欸，很有机会。嗯，那6块多我觉得还不满意，我认为有机会在2年内甚至7块8块。为什么呢？他有半导体啊，我记得半导体是这2年才做。对，他的主引擎就是那个面板的特用化学的材料，然后他的半导体发展这2年也慢慢变成小引擎了。是啊，所以假如未来2年半换到面板的一个龙井哈，就上升的循环，对，再加上他的半导体哎、欸、开始开花结果，你看这是不是有机会的股票？嗯、对对啊，现在90几块，我觉得 OK， 是、欸、哦，就是是可以有可以注意的哈，因为股价也回档了。对对对，哦、另外一档电子通路，哎呦，这档一直都是高殖利率的选择。对，但是你知道吗？特别为什么特别挑它？为什么？因为电子通路是大连大，对，文业喷了，对，两档都喷了，对。喷到现在，这2档高殖利的电子通路股，殖利率都很低，对，都只有3%以下、哦，甚至大连大可能只有2%多，是、哦，只有它还没喷，它还没涨啊，对，哎，不要说喷，哎、哦，那你看哦，它目前是本益比最低，本益比可能只有不到10倍，是，今年大概可以赚9块以上，那股价90几，对啊，这个送分题跟大连大完全不能比，大连大现在25倍的本益比耶，是，哎，他现在本益比都还不到10倍，而且配息也比他们好太多了。我估计他今年大概配5.8到6块之间，所以殖利率大概是6%。好，所以要领息可以找他。还有大家不要忘了，他具有标股基因哦。好，基因哈、哦，他也是这方面材料的通路的高阶封装材料供应商。是啊、哦，对不 对？他有那个标股的潜力潜质啦，好，这是华丽的部分。好，最后啊，这个是据说是你有机会当你蝌蚪头的，对，不是蝌蚪头，是今年的除夕早鸟股，你比较看好的，对对，我东研究西研究，全国电好像有一点机会，是，除了它一向配息稳定，它配息5块，你看连续维持3年了，今年也大概是5块啦，是，还蛮稳定的啊，很稳定，嘿，那股价80几块，对，但是今年它有一个蛮好的。算是一个趋势，怎么说？就是我们政府推出这个住宅家电太旧换新的节能补助上路了、哦、然后主要是针对冷气跟电冰箱，刚好是它卖最多的品项哦，对，所以它这个业绩啊会很不错。然后一月份是它的旺季啊，一月份过年前大家有时候就换一下家电，哦，农历年前换家电，节能补助，对，所以1、2月份业绩不错，3月假如又除夕，那是不是？等着整个一个气势会起来，好，哇，量也是很低哦、喔。对的，哦，就像你讲的，对不对？它可能平常成交量是偏低的，但也因为这样提供一个比较好的价值。是是，嗨。好，今天非常谢谢纯股总编傅旭哥，谢谢。星期五的晚上也是选前的前一天哦，非常谢谢三位来宾来到现场，我们都期待选后呢一些不确定的因素消除了，大家资金能够回来哦。今天也提供大家很多选股的方向，希望今天理财达人秀对您投资有帮助哦。下周再会了，拜拜。